请收看《维新世界大地风水》。我们要前面的朝拜山，接能三三台落脉三台，哦，明天刷接能三三台落脉，落脉屁股翘翘的，啊，一来朝拜，屁股看亏亏看，好、哦、啊，去亏亏，好、哦，那么头看几条头，啊、哦，这里半道半道几条山那里啊，嘿。哦，啊，一个头，啊来向佛朝拜，那么咱爱去来向佛迄个朝拜，啊，那爱向迄个向，哦，下面那里刚好山上面啊，山成一直线，啊，那迄个来嘞，啊，拄啊来咱这个地理，这个地形，这个吼麻麻麻嘞，好、哦，那么咱就从上面这里找穴，接着来，好来。哦，这个穴在空中，哈哈哈。那么这个向着一点，啊，那么这里呢，可能咱正穴啊也刷下过来，也这里多摆啊。乾兼海，啊，做天地皮六爻一卦纯青，乾兼海，天间人过来。哦，想孤等，哦，前兼害，哦，那么后来再看后山，哦，后山刚好做着，刚好就拄在这个开门拄在好嘛，啊，后山拄在这个开门起来，后边迄个山拄在上好，啊，最好，啊，这里所在你可以往这边退嘛，好、啊，往这边退，嘿，好、啊，那中间哦，舒服到的，到达，哦，哎，这所在讲话。很好啊，方向呢啊，若是可以，为何发较孤等呢？好、啊，较稳定呢，还是面向着迄个起来啊？嘿，咱来斜斜的，向斜斜的哈，迄、哦那个好多都看无啥落啊，迄、那个啊，哈、哦，斜斜的是哈，还、哦、向斜斜的无啥落掉啊。好、啊，来向着头前，哈、哦，迄、那个人来朝拜的所在，哈、哦，向一两三拍嘞。来拜佛，嘿嘿嘿嘿，对对，那就好了。乾兼海，天地皮六爻，一卦纯青，一卦纯青。什么叫一卦纯青呢？前面一叫天地皮的六爻，初爻第六爻是什么卦？折地岁啊，折地岁嘛。老师卖讲哦，学生哦。哦，我嘛惊我袂晓。啊，这你该学到干啥去？折地脆啊，那么这里本身天地皮过来，折地脆啊，搓摇幻象啊，那么一年好久所有贵人朝拜弄底下啊，那就给他天地皮啊六爻化为折地脆，弄修修掉这这里气啊，不会再每个转啊。那如果第五爻呢？天地皮第五爻。啊，火地进，啊，火地进呢，啊，你得招地把它刷过来哦，啊，招地亥山来啊，啊，招的亥山的火地进呢，啊，你有形的，有形的，啊，呢无形的，顺逆顺水流，
啊，都顺水流去啊。啊，四爻呢，被封地官，封地官，封地官呢，自正三丙相，哦，一个顺水流的出来啊，哦，一个的出来啊，哦，啊，那么三爻呢，啊。天山遁，天山遁了，就是坐西向东了咯，逆水，坐山爻，你要修这水来，向这个来也可以，那若要做生意，你初爻过来一向爱逆水，好吧？那修行爱一卦存清，好吧？一卦存清嘞，那一以贯之，道本来就这样嘛。不要变成杂卦，杂卦呢，阿摆有很多，那呢，足侪代志，较大大弟弟较侪，这二爻呢，就天水讼是不是？天水讼呢，是做什么山？天水讼是不是在坤里面？坤，就变成这样的去啊，都像遐，就不对了，所以只有一卦存清。那么前面所有的这叫做千军万马也好，拢是伫头前，因为这很好嘛，这很好，所以只有做这叫做天地皮的六爻，这六爻以后若要去，要定这项爱足准的，爱足准的，嘿，爱真小心，是你看，要合作。可能风也晒了，可以向着那个山出来了。魂啊，坐云呐，诸佛如来哈，菩萨的哈，解魂啊，坐着成云的，可能我们在这边呐，好吧，贾师爷啊。是坐后面的山，靠这里，后边，左边，左辅右皮，文殊，看普贤，观音你四字，都有了嘛？还是爱写下了呢？这边黑粉这边写着上来，这边写着上来，又跑出来了哈，叫我们坐这里，这是向着那边，你看呀，遐是三个妹，三个脉在朝拜，没有，我现在人在高雄。这里朝拜，这屁股翘翘的，是吧？这里两只手拍了，这头，这头这人头，向着这边，这都开面，开面，开面，开面是活人嘛，请人来嘛，这双想关了来，来，再慢一段，过来，这里，这就是开面开面，就是朝拜，咱也注意安尼嘛，那我们这边嘛是安尼来啊，有啊，那我们左辅右皮，我们在这边，在这边来，我们盖在这边，他这阿爸爱向着这个，这老龙是安尼去，来向着这个朝拜。那个，这两个屁股翘高高的嘛，翘高高的，这万圣来朝拜嘛，来万圣来朝拜，来拜佛，菩萨时期在搞那开示，山门开哪里？这个山门爱向闽头前对面，对面这个大金星，大五喜星，金星五喜星，你向家应该面顶有一上那波的所在，才爱有一，然后找有一缸泉水上好尔。向着泉水，开金取水，金生水，金生水。所以山门，你来向安呢，也是可以。你向安，但是家你只白条的，只气白条俩。那么咱就赶快向着五喜星，向安。你看头前，你看面足水嘞，今日翕个嘞，面嘞哇，两粒目睭，一鼻啊，一嘴哇，哇，你啊，你啊，好，你嘞，哇，
吴奇星，迄个吴克车。哦，头张，你落去无？你看，遐遐明国兄做甲济，加收几条，恁才会相信。还搁咧笑咧哦。哎，还在笑。哦，你看，哦，这，哈哈。哦，向这所在去，这山上高的所在，啊，都春山、旭象，哦，雷族鬼面，雷的鬼脉。啊，像雷族鬼面，啊，这个门，啊，做安尼起来，啊，这这做一个西，啊，做这个安尼一个盖章情况这类所在，安尼来，啊，啊，门就向着这个来，啊，这一顿真水嘛，原来才足水个啊，哦，啊山，这前面山遐悬，你逼我就退，啊，就要退嘛，你看，啊，这，哦，我就要退，还要退到多少？后来还退退高价，好、哦，哎哎，你逼我就退，你看看，哦，啊退开这这里算了，这又开一个间，好、哦、退开来，好阿得先阿得来，嘿，哦阿得、啊、来，你只压迫完就无用，无你头前你就，你看，哦，啊，哎，这样这样这样这对面，哦嘞，啊，连轴归面，叫做回头是岸，啊、哦。阿米定叫他先回头是岸，哎，在这里，哎，牌楼，哎，对，好，阿家的哈，阿前看怎么做记号，给他做起来，好吧？嘿，好，好了，谢谢，谢谢，好吧，不晒了，阿那好了，功德圆满，好，那就。所以你要站在这边吗？哎，各位阿弥陀佛！这那些佛意识的大菩萨。哎，出奇大菩萨，啊，那些嘛，其他在佛寺修行，也是中菩萨，中年菩萨了，啊，中年菩萨，啊，咱在佛寺家哈，这个地点呢，哈，啊，要改建呢，啊，就很谢，我们要顾未来的模样，未来，哦，就每次时间，啊，原来一懂这坐东向西，啊，坐东向西呢，哈，咱普通的咱不做运动。好、哦，那这里叫做啊，第一爱看座山，这山后边山脉落来，好、哦，你看这边有，好、哦，这边有下去条脉，地接落来，地接落来，好、哦，脉地接落来的时间哈，脉、哦、地接来，好、啊，那么咱开始的爱后有靠，啊，前面的哈、哦、向南，向南边的明堂的起劲，叫做旺气，后有靠，前有朝。啊，左青龙右白虎的哈，这边都隔着关山，啊，这这边在咱中央山脉里落来嘛，啊，这边隔着关山，啊，这边海啊嘛，是不是呢？挖海去啊，啊，这边去，啊，若是原来咱人来起向安尼，起安尼呢，就变成长头平、长起平啊，哦，啊，咱人家嫁到这边长起平，长起平的哈，咱这叫做咱坐船去的啊，万年机关呢。啊，我去看大陆，遐是一座场，那符合地理的，稳固无通卡掉的；啊，符合地理的咧，啊，伊只拢遐波时间调调调大陆。啊，那不如华的，遐红卫兵遐都卡了了。啊，那不如华的，遐红卫兵遐都卡了了。红卫兵伊在嘛是拢天龙火幻。啊！伊咧富地人遐少年囡仔，因久就伫天啊，
感觉这伫世间去唔对，不如华爱袂掉，那无以后对社会不利嘛。所以温国以来就有内涵的人来。啊，那咱的好的地理，啊，咱如华甲融入自然，啊，所以咱呢会当去安尼当的上好。啊，就是讲要来照故乡，一当向西落去，一定爱退后来。啊，头前遐阵子做一寡景观，你要退后来，哦，退后来呢，这边同跨，啊跨的时候，这个气就旺。哦，啊，原来迄个所在呢，含门箱哇，隔掉去啊，吼、哦，隔掉去呢，感觉就迄、那个较袂接气。啊，你若讲阿教师，迄、那个咱呢，惊讲阿伯遐人呐，乌乱去的时，吼、哦、去。下面就遐是，那么我建议退后，我建议来咱就退后去，吼、哦。啊，这面顶啊，好多遐是。啊，你是要决定那个向南吼、哦，好，哇，向南应该是袂歹啦。好啊，对，恁呐，你们现在从这里看，啊，你这样有东西可以直直写来，好不好？哦，直直出来嘛，是去直写出出来啊。好，你来看嘛，大家自己看一下。哦，啊，这个是啥哈？这个嘞，哈，啊，咱就爱要坐后边有去，哦，像梁山寺，哦，我梁山寺迄就是后边咩方啦，哎，收到真红的大局，哦，所以万伊的香烟，哦，直直直直直兴旺，啊，这众生来的直直较安心较安呐，哈，你可以考虑看卖，好不？地雷户六爻呢，啊、哦，就是，咱啊庙呢，上好一档，咱拢家去挂爻拢，吓六爻，六爻，啊、哦，你一抽爻换相，拢解你感觉叫一卦存清，啊、哦，庙啊呢，啊、哦、一以贯之，好、哦、吧，啊，你若讲啊，我咧想要甲去办一下，啊、哦，是，你那个天道场是天上。啊，咱呢三六爻，六爻一二爻是地，啊，一爻是地下，二爻是地上，三爻是人，四爻也是人，啊，三爻呢，啊，就是咱人所脚踏的，啊，一般的众生，三爻是一般的众生，啊，四爻呢，人上人，有修行的人上人，啊，五爻呢。天云呐、啊，云层出现到六爻，在云上魂之上诶，这六爻拢是佛菩萨啊，所以咱给他六爻的时啊，就会变成一卦存清。啊，你过过来啊，比如啊，地雷户过来，三雷移，三雷息。好、啊，先过过来，也是已经还是收了一条气啊，咱的庙。咱个徛立相，吼、哦，咱个会当拢尽量甲立六爻，吼、哦、六爻，啊、哦、地雷户个六爻，爱、啊、啥？三雷仪，三雷仪，啊三雷仪，爱、哦啊、对啊。啊，你若在五爻变成水雷，啊水雷屯，啊水雷屯呢，啊当然是可以，但是它不是一卦神清，啊不是一卦神清。啊第四爻进雷雷。这两个又初爻过来，啊，变作坐伫抽山过来，抽天地不交。哦，初爻、动摇爱好一卦存清，那无咧？啊，你啊，比如讲第四爻这两个，啊，正地雷户第四爻动第四爻就是这两个正卦啊，就是丑三位相呀，丑三位相。天不兼地，天地不交，啊啊！如果三爻，就地火偏移，啊地火偏移，啊又是啊桥底这条都三卦过来，啊这又是地艮山过来啊，啊地火偏移地艮山过啊，哦、啊、都、啊、还是咱会记哩，啊咱若要徛庙，拢给他六爻上好俩。啊，那么你如果给他做主兼任、主先任的话，啊，主先任呢，你过来呢，很容易
啊，这个、天地不交去，天地不交嘞，有当时啊，恁来这个所在呢，咱便宜地理，啊，咱尽量免叫这里好多未传地面，啊，很牛地面，有时候像仙佛寺，啊，这神山西向天降地，啊，加迄个还立在一脉纯青呢，啊，有的还有既有的现状的地形，然后这大地，就是咱创造地理。三分风水，七分做，七分咱甲徛好，哦，徛好食。以后，哦，咱八岁年老，以后人，哦，才有缘过来这修行的，哦，才心比较会安定、和谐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这个所在呢，吼、哦，啊，师父啊，啊，恁伊，啊，慈悲啊，啊，伊讲好啊，若要我决定，那我决定，啊，了你才甲做宝贝。